丁，你会不会紧张？紧张点头，不紧张摇头。紧张吗？你知道吗？25年前，1997年3月29号，那是我第一次上台，就跟今天的你一样，我比你还紧张，你知道吗？今天也是你第一次上台，对吗？如果以后还有机会的话，你会慢慢习惯这种感觉，说不定你还会上瘾。喜欢音乐的这种瘾是没有关系的，因为有一句俗话说，姜是老的辣啊，不对，讲错，因为有一句俗话说，学音乐的孩子不会怎么样。学音乐的孩子怎么样？不会变化。他讲的是会变化。第一次上台的时候，就跟现在的你一样紧张。可是，一次一次的，你看到越来越多人，他们都为你拍手，为你鼓励，就像今天一样，慢慢的。你就不紧张了。你听到大家帮你拍手了吗？你开心吗？开心的话点头。啊，不开心的话也点头。你开心吗？开心。希望你这一辈子，也许你不会像五月天一样误入歧途跑去学音乐。我跟你讲，我希望你的这一生就像吃了无敌星星一样，经过了这个晚上之后，你会变得什么都不怕，遇到困难，遇到小乌龟，遇到炮弹，遇到库巴大魔王，你这个小小的超级玛丽就把门一把撞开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一起把这首歌唱完好吗？这样不会打闹。